Hello， 我是 Ringo 姐姐，今天是年初六，开心事。我选择今天错峰跟大家拜年，大家可以评论弹幕猜一下哪一些是常用语言，哪一些是我硬学的。大家好，我是 Ringo 姐姐，新嘅一年祝大家食极都唔肥，事业、爱情、学业样样都顺利。仲有一句发达金句送俾各位男士，怕老婆系会发达噶，真噶。我成日见到大家评论话我广东话系准嘅，梗系啦。今年我一定会出粤语嘅内容，所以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或者话俾我听你想睇嘅题材。大家好，我是 Ringo 姐姐，哎呀，听起来有点怪的。我是 Ringo 姐姐，祝大家新年快乐，红红火火，吃好耍好身体好，事业爱情都不少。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新年快乐！我是 Ringo 阿姊，祝贺大家牛年好计划，身体健康，平安快乐。Ringo 姐姐，牛年来拜年，祝大家新春快乐，牛气冲天，心想事成，万事如意，身体健康，财源广进。Happy New Year, everyone! I'm Ringo. Let's make a fresh start in 2021. I hope you enjoyed a great time with your family. If you're by yourself now, don't worry, you're gonna find your loved one in 2021. Also, no matter when you come back to my channel, I'm always here. こんばんは、私はリンゴです。新年明けまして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去年いろいろお世話になりました。今年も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Guten Abend, ich heiße Ringo. Danke für Ihre Unterstützung. Frohes neues Jahr! Hey, 我是 Ringo 姐姐，祝大家新年快乐，把去年一切的不顺都甩在脑后。希望大家送旧迎新，牛年起飞，脱单过考，瘦成闪电，升职加薪。哎，是不是一点都不押韵呢？这就对了。今年是我去年九月份开频道之后的第一个新年，在这里感谢大家的支持，也希望我可以一直陪伴大家，希望可以变成康熙来了一样的存在。我是 Ringo 姐姐，祝大家2021年新年快乐！